好的，比赛开始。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2024 CLPL 春季赛常规赛的比赛，盾双分别是 WE 和 EP 来到双方 BO3 的第二张地图。异域小城出现担任保卫边的是 EP， 出现担任潜伏边的是 WE。这上来要来快的吗？第一时间阿伟这来的经典速度很快呀、啊，直接给你砸一颗雷，看你还想再上吗？知道有人了，炸到的话是有消息提醒的 ，WE 快跑，直接撤。First 也过来看一看，嗯，怕这波是一个 B 的一个联动，毕竟中路这个位置没有队友去看，所以第一时间出半分钟左右，嗯，已经是把酒吧拿下来了。对的，这个对于 W 来说还是个好消息啊，没有付出太多血量上的代价。是，回来再集合。现在 EP 其实有点被动，他这个信息拿的不全 ，B 一我也不知道，加钱我也不知道，嗯，等于现在就是赌。有点偏向于赌 B 包点的站位，你大概率你上来做这么多动作，你 B 一得有一个人吧？嗯。但现在 W 的选择性就很多了，我可以原地控一排，我也可以说第二时间我再从 B 半区酒吧配合 B 一打上来。是。所以，现在有没有人主动站出来拿一些信息回来呢 ？B 半区四个人已经站了很久了。嗯。A 包点的话交给到硬汉一个人单玩，他这个地儿单玩，我就只看五箱有没有过人。没错，这个点位一旦五箱有过人，想要去小道，那可能 EP 就会有下一步动作。但这个时候硬汉出来看这一眼，直接带走了林业大半管的血量啊！他看到的只是林业一个人，没有听到后续的动静，所以 B 半区可能还不会走。嗯，你 A 区你也不知道对方啥情况啊，你会以为这波对方可能打完就直接来了，帅风提前枪再打。但是 YZK 也是把这一枪补了回来，仔仔在正面战场看看有没有效果，再一回头直接先收一个双杀 ，YZK 稳稳的再抽一个，再蹲起没有问题，三杀到手 ，EP 先拿一分。这个局面上的判断啊，当硬汉回馈完这个消息以后，我这边只看到了林业一人，这边 B 包点的四个人是更加坚定了赌 B 的信心。没错。这样的话，上来的第一分也是由 EP 率先拿下。1-0的一个比分开局，而且上一分感觉打的还是怎么说呢？嗯，比较轻松。那 YZK 这个点位毫无压力，抽三个，他太敢赌了。对，一般来说 YZK 是比较偏向于 A 那边的嘛。嗯。你看这上来第二分回来以后，又赌了一个三 A。嗯。然后酒吧这个方向，虽然大米是稍微有一点点危险啊。是。稍微有一点点危险，他两边来回带时间差，但也还行，能接受，可以扛得了。那就看这第二时间这边 WE 的一个动作，目前还是一个慢控慢打的一个阶段，等待对方第二时间出来的反弹。但是 EP 这边也是不动如山啊，我 A 包点三人该怎么守怎么守，然后中路的位置包括说 B 区的点位，那就交给 First 还有这个大米去看了。主要是我们之前有听过就 EP 的局内交流，尤其是 YZK 的这个点，他对于对方的进攻判断就神乎其神，对，就他有一种感觉，有一种灵感，就是那种夜观星象，掐指一算，对，爷们就能算出来你这一分到底打哪儿。对，你看这他外边没有信息，但是人在往回走，对方这波要打 B 了，他外面真没拿什么信息。嗯，你不得不佩服，就是确实有选手有这样天赋，是，但当然这个赌点成功率也是一个问题嘛，但他确实成功率很高。对，对方有一诸葛，真来了啊啊，又来，又是四个。那 W 这波进去无论输赢都迷糊了，这为什么我一进 B 包点能四个人等着我？我怎么打哪哪人多呀？来了正面的排点，看一下效果如何。先来一个啊，两边大米稍微有点犯迷糊了，想撑着打，但是没撑出来。First， 这给顺了，这把人还搬回来了。其实，大米那个 B 一没接好，对他那个点绝对睡着了。嗯，又愣了一秒。但是 First 还能再抽，只剩下林业和 First 的一打一。First， 我给你绕一排，你等着，你等着，我给你绕20多秒钟的时间。林业下来了，林业下来，他再带一眼。带一眼、看看能不能进。哦，这一枪机会没了，那这残局就没了。那林业撤了呀，我贴墙贴住了。你现在只能说骗我一下，只有这骗的一次机会。我不来，
我赌你就是假的。空枪了，来时间，没时间，应该是来不及。一般拆 C4 的话是六秒左右，你刚刚看的是五的时候拆的，对你六的时候摁就应该没什么问题。那这样的话 ，W 也是扳回一分，但这分也是有隐患。我觉得 W 现在心头也有一个重大的一个问号，这个问号说为什么我打 B 区能四个人看？更大的问号是四个人我打成了，兄弟。指挥你不用管，四个人照样给你拿下。嗯，他这个问号就得在 EP 身上画了。是。那 EP 画的应该是个叹号。四个人都守不住。你这个叹号，在青训小马那儿应该能看着。选手应该没有叹号。嗯。来吧。现在怎么说？兄弟们肯定在家里聊呢，对方是到底哪有眼睛没出来给我们发现了？对，他不可能说一下赌币赌中，而且我们二十秒进的攻啊，对吧？我们外边没漏信息啊，嗯，我们也没看他们人啊。难道说对方，对方会算，算命的？这不可能啊，命里遭中，地板区遭中。啊，盲点了，跑得掉吗？他还真跑了。大米一路退着走，一溜烟骑小摩托回去了。酒吧里一个 Michael， 太空步滑走了，滑走了，这太恐怖了。嗯，果然这个 M 打头的男人都得会点太空步。是，时间来到了五十多秒，这一波 YZK 你怎么说 ？YZK 大胆判断一下，让我去 A 包点品一品，你们不行就赌 B 去吧。嗯，品一下，兄弟，真的 B 包点还是三个。看了一眼 B 一没看着 ，First 这边在带酒吧，现在 B 一是一个暂时有盲点的时间差的。First 这颗闪他背过去了，这颗雷对面躲不过呀。烟雾弹给上，嗯，这个时候仔仔把一口给顶住了，但是第二时间暴童直接扭头给仔仔狙了。First 眼里直接抽掉了吴喜龙，大米这个点位还没有被发现，但自己是率先瞄到了对方的红名啊，回来了。这个二打三还不好讲 ，C 四没有安放，这个时候对于 W 来说要掩护一下 C 四的安放，背身过来，林业这一枪也架得很稳，一颗手雷未过来，两个人都在包点内，活动范围非常小，但是大米和 YZK 血量也不多，来看看谁能够笑到最后。这手截过来了，这手主动出击吗 ？WE， 主动出击要顶着房里打，但是 YZK 等的就是你来。两边一打一了，大米这个位置没有办法，血量太低了，而且阿伟也不差血，直接一枪身一枪头。是的，这两分最难的一口让 W 扛住了呀。是的，相当于都是打到了你重防的一个区域，而且你回防其实也挺成功的。我们来听一下 W 的局内交流以及 EP 的局内交流。酒吧来人，再去帮忙。上午枪瞄准。修炼啊，修炼啊，去看一下。好了，教练的斗法时刻。能换也行，这么换了，打了不给了，四级别给。二楼完全没在了。我这 K 上没事，其他的都正常。OK， 没有。有脑袋强壮，知道吧？他不后面有人，这把就是。Smoke it bomb。抛 A。那我再把先把下一个酒吧抢了啊！再去奥特曼的下一个点，再往的时候也秒毙。啊，没去。老弟，怎么没去小鬼家呢？我先照到，我去。我上来新的个了，新的个了。大米，这个大，炸迷糊了。上个楼了，上个楼了，上个楼了，他刚看。但是中路已经忙了，酒吧一分十秒你出去，大米。好，出了。大米是，我好了。小心，小刀要集合。嗯，正面 A 包点其实也是一个赌。武汉第一口先关一个，第二时间先给道具，对方先稍微去撤一下。林业手枪立功了，但是 YZK 这两枪空了以后有点尴尬，悬梯要上来了，没办法了。A 包点三个人只换了两个呀。后路的道具也已经封上了，大米。哇，架的点非常稳健，被发现了，那只剩 first 了，只剩 first。哎，烟里先找一个。
全踢俩，全踢一个大踢，全踢俩，谁到最后还全踢俩？大米啊，我听声大米，大米，大米，我不信，别听我强，听我的，全踢俩，好裂了，裂了 ，First 真信啊 ，First 一眼直踢没看。我是如此的信任你，教练和指挥站在你面前，你选谁？最痛苦的选择，最痛苦的选择。First 处理的不是一个简单的残局，他处理是人情世故。是。回头会看录像说，没说过招我青训进来还要考验这个呀。看录像，教练，如果是，看录像我就听你的，这个比赛中你告诉我得听指挥。是得这样，这声像不像 First？ 有点像，真有点像。进步打哪儿？绝活！你把 First 的抹茶偷了，我狙了。现在林业 A 包点先拿了一个手杀，嗯，这手杀拿下，难道说啊条件已达成？不是，等一下，我突然。猛的一看比分3-1，而且你要知道这几波都是一批赌点赌对了的，是还是这样，你赌对了人多我照样给你打进来，对啊，这难道真有玄学啊？坏了，咱俩算一卦吧，诸葛颜开点亮七星灯也没法续命了，这怎么办？50秒钟来看一看 WE 赌错了，其实也没准儿，没准儿是加钱上的，加钱上夹一包点去了，真的啊，真要来。军师还在发力，直接进，走警察后排吗？不是，阿伟先落阵地，嗯，看你这 B 班区怎么个造型。但是阵地落不了多长时间，林业 A 区先抽一个，是不是这时候通知队友 A 区可以打了？打 A 了，真的打 A 了。阿伟过来搜这个点 ，YZ 可以先打一个，这个时候过来想抽第二枪，并没有机会。知道还有一个人走是知道的。这波枪空了，但是好在有队友，兄弟多。十几秒的时间回来，真就加 A 了。是，你就说判断对没对？哎，哎呦，不小心啊！他这个点，他主要是蹲着埋头，他都有想法了，结果突然站起来，骆驼。First， 这残局你已经抽一个了。上一把好像也是这样。请问这一波是大T？大踢两个还是两边一边一个？这把是两边一边一个，但是没办法呀，两边一边一个真是打不过来啊。是他现在情况是这样的，杨开搁那看吧，打 A 了，杨开那个点输出环境不好，明白吗 ？A 区守不住，杨开如果看 A 连了，人家打 A 了，他那个位置不好，但准呢是准，那只不过是咱抢两分机会没把握住嘛，咱的站位没有分配好，玩的难受了。如果是早早的4B的话，别人来酒吧了就跟他打。就好了，然后现在是这样的，我的意思呢，咱就 A 区就不看了，实在不行呢，我想推荐一个这样的站位，不行到中后期了，也杨开守中路，如果是不赌，就是不赌 B 的情况下啊，杨开看中路，果子你去酒吧，大米看 B 蹲起，来人了呢，到时候再来帮你，我这样的话就这样站缝去了，我干的缝，我也干三点也行，我去 B 了。A 区这样吧 ，A 区这样。你学 First 说一句。行，教练。跑慢点吧，但是 B 一能不能去跟他单挑一下？他不是去看见？不，他现在 B 一他不单眼了。第一时间呢？就中间或者前期。第一时间他也不来。我听不懂，我想的是咱们还是清酒吧，清完之后咱过 A 连去报 A。对对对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可以啊。然后这把你听我说，这把你拘留，行吗？你拘留酒吧。这天请问我们不是破一点吗？刚才也是交流了一下接下来的一些站位啊，包括说此前几局的失误。嗯。那看。不可以。WE 之后他怎样去变招吧？这 WE 其实还好 ，WE 现在打哪儿都还行。就是我就是顶着你强硬的防守，我能给你把包点打开了。对啊，3个 B 我守住了，4个 B 我守住了。大米，啊，他直接就一发给定了。吴许龙，到我发挥的时候到了。先抽一个，
回来，嗯，再收队。对，虽然说酒吧是拿不到了，但是加钱的方向有人带吗？也有人带，也还可以。嗯。YDK 这是怎么带的？他是带的哪儿？他带的酒吧桥头还是带的哪儿啊？这波连接过来了。这硬汉这单人的这个 A 区说实话挺难受的，凶多吉少，证明我回来了。他这个点现在连换都我觉得都很困难，来二层那怎么办？没有进了，自己被锁身位，直接被秒，直接被秒。那那这个回防难了呀，首先没枪位，虽然说有个烟边漏枪头了，武器龙我看到了，一颗手雷喂过来，先把你身位逼回去，再补一颗烟雾弹，确定那个后排你不太好说。但随机的这一颗雷，帅风和林业的一个血量丢的很多，这一枪没打掉，这没打掉吗？提前量给多了，但是帅风过来把 first 的问题解决掉，剩下了一个二打三的局面。仔仔和 YDK 两个人血量还可以，但是能顶着烟出来吗？正面先给一颗闪，吴喜龙还在藏，不是兄弟，后面已经走了。但是帅风过来把问题全解决了，是这个背身没打掉有点难看，但是后续回来残局给解决了，队友解决了，确实是很不错。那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就狙击手架一个点，架时间长了突然出来人反应过来。哦，这背身已经有人来了，要提吗？怎么说，酒吧这边也还了一颗雷，吴喜龙稍微吃到了一些伤害。今天 W 对酒吧的这个执念，他都不是执念，他控制能力太强了，他也是执念，他每分我都来，股东嘛。确实没毛病，那得是股东呢。嗯，酒吧你谁来我都能给你赶走了。对，那现在 EP 就难受啊，那我只能 B1 半段拿信息了，就 first 这个点会站得更难受一点。主要现在正面的枪现在也打不出来，你像硬汉这种很关键的这种枪位，嗯，很多的时候他都在打回防，要么就正面一个人被对方三四个人吃。是。接下来可能要想去变换一下这个整体的套路和方式方法了。这对标也开始下雪了。现在他们急需要解决目前的问题。现在 first 已经是10-4的战绩了，全场最佳。First, 但是 EP 哎来了，没关系，能不能排一个？我这个位置，我自然会直接被秒。我自然会拿点信息。对，这个时候回归队友 ，B 三个，好像，太像了。你继承了 first 的嗓音，但我没有继承他的。他继承了你刚刚那枪的枪法，角色互换了，角色互换了。那枪说是我开的，我就信了，我也能信。对，第二时间 B 的一个位置配合队友，然后 A 区这边要不要再给点动静？那这样会更真。A 区是慢排，林业真敢玩啊！主要他就一个人进来，这波 B 区知道要打，但你知道也来不及了。大米只收了一个就被帅风收掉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包点沦陷，又是剩下这种红秒的时间。暴童还加了一个飞玉秒点，虽然说没抽掉吧，但是确定对方家里边是有一个了。对，接下来你就迎接铺天盖地的道具洗礼吧。你正面回来太困难了，两颗道具打过来，还有一颗手雷，先是把阳台的给炸掉了，74滴血啊，说起飞就起飞。这斜坡包一个架一个帮忙打了。阿伟直接站起来啊，打后点，这时候爆桶给抽了，给硬汉打了，那太难受了呀。对，他应该抬头了。10秒钟，爆桶不漏了呀，我这死亡视角知道你还是假的，我这个时候我再拉出来，你是没法看我的。手枪还是直接收掉了，仔仔。W 再拿一分，仔仔最后很细节，给了个背身，是，你背身打不到我，但是对方还是打得到。没办法，现在手感也上来了 ，WE 6-1的比分，而且他全员的状态都好啊，最低的杀4个，最高的杀8个。现在你只有 first 的一个人一枝独秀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对。首先你包点的步枪，你该站的位置，你要选点舒服的位置了。然后酒吧的这个方向，可能也需要解决一些问题。大米一个人，虽然说我能拿信息，但是被逼回来的情况会有点多。
大部队又集合了，还是要爆 A。A.Y 做一波集结，这一波的一个 A 区会显得非常关键了，因为你这一波 A 区还是一个重 A 的一个动作。硬汉这个位置确实是不吃闪，但是他就得硬拼，一拉出来三个人在脸上，这一波 A 区一定要打了。在他前点位能否扛住？队友已经给了反闪 ，Y.Z 给选择下了，但是自己的手枪个人也没有办法去支撑，正面的仔仔被帅风收掉了。仔仔那个位置第一时间吃了一颗满闪，他自己出不去。是的。然后直梯滑下来想去帮他，但其实那个点位又帮不了，又帮不到他。嗯，很尴尬。大米被包童直接找到。难道说啊要还一个吗？哦哦 ，first， 我手感依旧稳健。看看你下包的这个人，嗯，先甩两枪，好吓人啊！他这两枪，是他这时候估计也会有时间差，知道背身可能会有绕的了。嗯，但是没办法，你只有把正面的先解决了。一楼贴墙都已经贴好了，林业直接出来了，刚好又抓在了这种 first 去找左手的一个时间。这样的话 ，W 再得一分，七比一了，已经七比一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当斩杀条件都已经触发的时候 ，WE 开启暴走模式，被动，不斩无名之辈。现在条件已经达成90%，这太恐怖了，这真的太恐怖了。这上半场已经七比一，这上半场最后一分，来看看 A 包点，A 包点三个人，就是要来 ，YDK 也刚回来，硬汉的一个点位，先收两个，手感不错，拿到三杀，正面还想进吗？终于是找到了一个舒服的枪位，这一波硬汉也是把正面的能力回应了回来。是的，这次被击落，侧翼也来人，大米收掉爆桶，上半场七比二，七比二，神奇的比分。是的，但在这张地图上。EP 目前的一个状态我也没想到的，有点乱了。他其实，你要说真的乱到哪儿了？就是正面的枪有点不对劲儿。对，他这个判断我其实觉得还可以，没有问题。你的选点可能你已经重防那个点了，那你选点可能可以再激进一些或者怎么样？说实话，就是因为这种情况，所以说导致队员会更乱。你想，我四个人堵 B， 嗯，我还防不住，你怎么办？那我到底站哪？对啊，站哪儿更合适一些？总不能五个人独逼吧？那这太离谱了呀！那确实太离谱了。攻守互换回来，大数据老师给到了一个实时胜率预测，14%对上86%。EP， 这想干嘛？让你看到我过 A 连。嗯，回来给一颗雷，宰的硬汉，一人浇点血。A 爆点要来了，终于还是要来了。正面三号位和四号位，阿伟和帅峰两个人的 A 半区。这一波怎么说？帅峰这个位置先过来，二楼要滑吗？阿伟还在举道具啊，自己这个枪位其实不太好控的。是，硬汉拿下了一波双杀。现在第二时间，吴喜龙来 A 连的一个速度太快了 ，First 根本没反应过来。先砸一颗雷，这一颗雷一点点血，雷声大雨点小，也还能接受。嗯，这几个闪交的说实话有点着急了。但是爆童这颗雷，哎，爆童这颗雷没扔出去。爆童这颗雷，爆童这颗雷。劲儿小点儿，脱手了，真是脱手了，手滑了。正面第一口，正面要来，吴奇隆让林业过来排吗？在，那就不好讲了。烟雾弹当中又被摘一枪头，但是仔仔收掉了林业的人头，只能看爆童了。这后排也进不来啊，后排想进来太难了，没时间了。嗯，刚好烟要马上要扩散了，又找到了影子。是的，嗯，来了，玄学对玄学，你能够有被动不斩无名之辈。我能够有被动神奇的比分，是这个七比二真不好讲，不好说，不好聊的。你七比二有说法，这张地图也有说法，而且 EP 它本身保卫方胜率就是很高的。你说前伏边吧，小雷来了啊，对对，前伏边，前伏边 是。先过来看看你 A 包点什么造型。阿伟，林业这边也在互相试探。嗯 ，first 过去了，哎，都没看到，但是你会回来。哦，哎、这一枪没打到，这一枪挺吓人啊！这一枪打这个侧面墙上了，是，不然感觉这一枪应该是必死的。两杆狙，一杆在这个 B 一给骚扰，一杆在这 A 大给骚扰，你就猜吧。但是看到了 B 区正面的是 first A 点还不动吗？一半段把人送到，把
把林业逼回去了，看到步枪了。他看到硬汉基本上就是扎步枪会绑着嘛，是一批的这个进攻的路线不会有太大的区别。但 WE 目前赌 A 的一个阵型好像也没有任何的改变啊。兄弟听干净了，吴喜龙这个位置你还记得那个不斩无名之辈那一场吗？吴喜龙听一干二净。你要来，你会搜吗？搜还是不搜？吴喜龙先打一个，把第二个也给带了。小刀这边同步发力，一瞬间四个人倒了，只剩 First。First， 咋的？这残局咋打呀 ？First 一打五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小刀也要出来了，时间剩的不多 ，C 四还掉里边了。First 直接开唠。对一下口型，没人可以上。哎，先抽，没有抽到。吴喜龙直接对刀对墙划小刀。那这样的话 ，WE 再拿一分了，比分现在8-3，8-3，8-3，五分差距。这什么意思？换了把枪啊？换枪？不想切背包是吧？大米啊、哦，大米换了把 QBZ 啊、想拿 QBZ 用一用，感觉手感可能不是很好。目前白虎的这个状态可能不是很好。这边小道前点，帅风，条件达成，直接收掉 YZK， 抓的就是这个机会。那第二时间还想再来，硬汉也没扛住。我的天哪，14-7了，帅风。上一把只是上一把的人是留着这把杀的，看到人你也撤了，不跟你逗留，你拿我也没什么办法。这个三打五怎么办？这个三打五加钱，对，就得看这个 first 能不能把这98的排掉，但是他反被排了。 B1 的人也是提前被洞察到的，林业的话加一手二点，我可以再拖你时间，根本不着急。是，现在就慢慢撑着你打，知道你在骗枪，正面想抓没抓到。酒吧的人虽然说先出来了，但自己这个位置其实拖了好久的时间。吴喜龙也赶回来收下大米的人头，比分来到9-3，来到了 WE 的局点。第二张地图，这个走势是曲折离奇啊！是，难道说玄学要再次上演吗？啊，这个情况现在难以预料。第二张地图感觉是有点大势已去的意思，但是对于 EP 来说，顶着这样的压力，能不能继续往回来扳一扳？现在6分的差距，压在 EP 的头上。帅风本场比赛的一个表现太爆了。大部队再收回去，慢慢后撤回缩，然后这个时候仔仔应该是要让 First 过来帮忙看一眼 B1，B1 可以进的话，前面就找点机会。First 直进仔仔做保镖，在第二波上中路 ，YZK 也来排，漏声音了，吴喜龙又听着了，有人上加钱，好像有漏一小声。这 WE 中路有个顺风耳啊，现在他都雷达，中路听一切。B1 慢慢的去排，这个时候 WE 进入局内交流。地方帮他。可以带球。这 B 雷了，虽然。有雷吗？没雷了。不反抗吧。Flash bomb。丢木箱了。小心九八跟 B， 小心九八跟 B。他们这老板打电，他们这老板要打电。他们这老板。小心中路要上。我操！哦 ，First， 找到机会。这波确定对方打 A 了，但是这二层能守得住吗？一层的一个位置已经完全清干净了。二楼第二时间的道具给上，这第二时间道具一旦给上，这包点二楼站不了人啊！是一瞬间倒四个，现在只剩下爆桶。背身 First 也是解决掉了爆桶的人头，那 P 再扳一分，4-9，现在还有5分要扳，确实差距有点多，但是你怎么样都得一分一分来嘛。是。急不得这种事儿，这个差距确实是目前有点大，但能够把自己的这个手感往回去找一找，这也是一件好事嘛。中路现在就慢慢玩，这一套好用的话就接着用。
YZK 的单点得小心了，他的单点帅峰会在一定的时间内过来去抓你时间差的。嗯，还在等。嗯，他其实想找一找林业去哪儿了，因为林业之前有做过这种 B1 中段的顶前尝试。是的，没找着，没找着，局部在半段，看看有没有在尾段，也没看着人，我架着。两边都没发现。酒吧看看是不是要往回摸一下了。嗯，酒吧应该是要等这颗烟雾弹散了，会有下一步动作。撤了吗？直接撤回来后点走了，那就直接要打 A 了呀。嗯，已经想好了，但是 W 这边堵 A 了。你有卧龙，我有凤雏，那这边这个 A 区好像确实是要堵了，看那个站位没有任何要走的意思啊。这确实堵了呀，那肯定堵到底了。两个一楼，两个一楼，一个二楼。吴喜龙那个位置可能正面给闪，帅峰这一组提前枪没有中，但是时间吴喜龙这个点位再打提前枪，二楼也掉了，硬汉立了。他这个位置来回绕点把一楼解决了，而且给队友提供了第二时间从大梯上的一个机会。你也找另一个人去了 ，first 找不到了 ，first 啊，你没看我行，那我看一眼后排吧。后排要没人，你们就全部架正面就好了。嗯，后排没人，全部架正面，可以了。枪口全部调转回来了。顶闪顶烟也要出，没时间了，必须要走，没办法，两杆狙。啊！暴童直接给右门的甩了，但是第二时间 YZK 架的还是很牢，手枪过来 ，YZK 直接带走林业 ，EP 再追一分。这 A 包点现在人是太多了，等于是所有的枪线都是比着正面了。你即便说先打我一个，但我后续只要把枪补好就好了。对的，五比九。现在 W 手里还有优势，一分一分往回追。现在 EP 是渐入佳境，但同样比分的这个情况就像一杆利剑一样悬在 EP 的头上。对于 EP 来说，每一分都不能有太多的失误。嗯，开局控点也比较稳健。对，万一 W 想来个出其不意，我就反正拿一分，来个出其不意，只要成了那就成了。林业的枪有的时候看到这枪型，他这枪真挺快的。嗯，就顺着一发，很吓人。大米能等到你吗？包童想了想，要是我的话，我会站在哪儿？正面 ，first， 闪身过来排林业。手雷来了。林业他这个开枪的方式真的有讲究的，他永远是把这个第一枪位先给你避开，然后再形成这个后闪身的架枪。是。我回来了以后 ，B 半区两杆换神，你其实想冲我也不太好冲的。嗯。B 要等一会儿，中路这个单点可能也要多等一会儿。哦，这个时候林业直接又抽掉了硬汉。那 B 的方向载得上得来吗？多等了一排，上不来，依旧能够收。只剩大米，单局已经三个了，这是第几个？没有第四个。但是剩下了大米一打三的局面，这已经非常困难了。他自己是带包的，所以他可以撤。但是你时间剩的也不多了，而且对方已经是来到本张地图的局点啊，要截个弧。现在大米多等一排，这个残局还能盘活吗？一打三，第一张地图，纵使你有三头六臂能完成这种三 A 五的局面，但是来到了这种情况，只会更难一些。是的，包点还留了一个阿伟作为不时之需。这个方向看到了大米，发现人了之后直接叫队友来。那大米也没什么血了，时间也剩得不多了。正面怎么说？包点我就给你拖时间，我也不找你。最后阿伟也是收掉大米的人头，我们可以恭喜大米。